家人有打呼的困扰吗？现在可不只需要担心是不是有睡眠障碍的问题了，小心哦，打呼可能会让您提早老化。原来打呼不但会造成体内缺氧，而且还会生成老化的重要因子自由基。长期下来，外表竟然可能比实际年龄老个5到10岁。因此啊，这好好睡个美容觉，这句话还真有点医学根据。 才刚进入梦乡，鼻子、嘴巴立刻响起交响乐，鼾声大作，提醒您打呼可不只是噪音而已，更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前奏曲，还有可能害你提早老化，造成皮肤的暗沉、斑点、老化，还有这个黑眼圈、抬头纹、皱纹会比较增多。 不止外表看上去会比实际年龄老个5到10岁，其他的重要器官像是心脏、肝脏、脑部等等都会提前老化，这全都和睡觉呼吸中止症所产生的缺氧情况和自由基增多有关系。上呼吸道塌陷、缺氧，又会突然惊醒过来。那惊醒过来，这个氧气又突然的这个灌流到身体的各个组织上面的话，那就会造成一些自由基的产生。 舌根比较肥厚，软腭也比较肥厚。想要避免老化、解决打鼾问题，得先从睡眠呼吸中止症开始治疗起。毕竟只要睡个美容觉，可是比医美整形还有效。记者彭志宇、陈玄白综合报道。